不管早30幾，只想依依砌着你。夜闌人靜細路仍可希冀，經得起冰火遊戲，只因心中想奪你。路遙長夜還七次不捨棄，love 方你身影穿過風雨有蘇氣，曾一起開房不怕雪糕闖入嚟，如霧如煙全像遊戲，彷彿天和地都知道我想吉你，遇上做晚晚都攰死，難道只好淌淚傷心痛告別你，無法用那雙手替代你。經得起憂傷與悲，老師的口心中記，路遙長夜直播陪伴我嬉戲，做作的身影穿過屏幕有傲氣，曾一起太過直播闖進了絕地，如霧如煙全像遊戲，彷彿啲同學債都在還教你，遇上做重獲了驚喜，難道只可淌淚心痛告別你，無法讓女主播替代你，彷彿天和地都要你落鳩去，晚晚直播睇到1點幾，難道只好淌淚心痛告別你，無法讓雪糕佬搞瘋你。得，好聲。多謝非凡哥，多謝紀菌小姐嘅傾情演出。呢一個我真係意想不到嘅，既然係會有人鍾意隻鬼，既然係有人會鍾意呢個非凡哥，然後咧同佢進行呢個男女混合雙打咁樣喺我直播間度為大家咁樣演出啊！咁啊非常之少有而且罕有嘅，又係一個女仔唱情歌嚇。